张女士一听孩子是肺炎，慌了神，这可怎么办？在她的印象中，肺炎是很重很重的疾病，儿童肺炎是怎么引起的？张女士和大多数妈妈们一样，不甚了解。肺炎球菌不光能引起肺炎，全球每年 47.6 万儿童死于肺炎球菌感染。姚开虎医生告诉文一君，肺炎球菌也被称为肺炎链球菌，它是一种可引发儿童呼吸道感染最常见的细菌。这种细菌广泛定植于人类鼻咽部，人群携带率为 27%-85%， 依靠飞沫传播。姚开虎医生强调，儿童是肺炎球菌的主要携带和传播人群，一旦季节变化，宝宝感冒，加上其本身抵抗力就差，肺炎球菌就会跳出来作祟。肺炎球菌听起来好像只引起肺炎，姚开虎医生告诉武汉问医，因为肺炎球菌最早是从肺炎患者体内分离出来的，所以叫它肺炎球菌。实际上，这种细菌可以入侵身体多个不同部位，导致支气管炎、中耳炎、鼻窦炎、肺炎、败血症，甚至脑膜炎。这些疾病很多都是可以致命的。肺炎球菌可导致一系列侵袭性或非侵袭性肺炎球菌性疾病。传播或定植的肺炎球菌穿越黏膜屏障，引起非侵袭性疾病，如中耳炎、鼻窦炎和症状较轻的肺炎等，严重的会进入血管，可引起侵袭性疾病，如脑膜炎、菌血症、菌血症性肺炎等，更有可能会留下耳聋、瘫痪、智力低下的严重后遗症。姚开虎医生告诉文一君，在所有疫苗可预防疾病中，肺炎球菌性疾病是导致5岁以下儿童死亡的重要病因之一。据WHO统计，每年全球约有880万5岁以下儿童死亡，其中约 47.6 万死于肺炎球菌感染。而在发展中国家，肺炎球菌脓毒血症和脑膜炎的病死率可高达 20% 和 50%。 据估计，在我国5岁以下儿童每年约发生174万例严重肺炎球菌性疾病，其中约有3万儿童因此而失去生命。鉴于肺炎球菌所导致的严重公共健康问题，及时进行有效的免疫接种，预防变得尤为重要和紧迫。免疫系统发育未成熟母床抗体又消失了，每3个宝宝就有一个携带肺炎球菌。杨开虎医生告诉武汉问医，刚出生的宝宝免疫系统尚未发育成熟，而体内的母床抗体在6月龄前几乎消失殆尽，对病原感染的免疫力下降，是感染肺炎球菌性疾病的高危群体，而且更易感染侵袭性肺炎球菌性疾病。流行病学调查显示，2岁以下儿童是肺炎球菌感染发病率最高的人群，在5岁以下儿童中，75% 侵袭性肺炎球菌疾病和83%肺炎球菌脑膜炎患者为2岁以下儿童，8.7%-52.4%肺炎患者为6月龄以下婴儿。姚开虎医生告诉文一君，因婴儿由于自身免疫力较低，是侵袭性肺炎球菌性疾病攻击的主要目标，孩子出生时母亲会给他们传一些防病的抗体，这些母床抗体水平在宝宝出生时最高，随着月龄的增长快速下降，宝宝在出生后3-5个月时的抗体水平降至最低点。另据调查，3月龄后因婴儿鼻咽部肺炎球菌的携带率明显增高。据估算，中国5岁以下儿童肺炎球菌疾病病例数居全球第二，每3个下呼吸道感染的宝宝约有一个携带肺炎球菌。面对肺炎球菌性疾病给患儿家庭以及全社会带来的沉重负担，主动采取免疫预防刻不容缓。耐药性产生，很多肺炎球菌不怕抗生素了，也有疫苗可预防，一种疫苗可以防13种类型肺炎和并发症。面对肺炎球菌的抗生素耐药问题，如何才能有效的控制和预防肺炎球菌疾病呢？世界卫生组织已将肺炎球菌相关疾病列为需要及高度优先使用疫苗预防的疾病，建议全球各国均应将13价肺炎球菌结合疫苗配额，
纳入本国的儿童免疫规划，既是注射肺炎球菌结合疫苗，可以实现对婴幼儿强大而全面的保护。6-0即可接种，可以保护更多宝宝免受肺炎球菌性疾病的侵害。13价肺炎球菌结合疫苗6-0即可接种，目前在全国各大社区预防接种中心均可接种，配23接种程序为第二。6-0进行3次基础免疫，在大约第12到15-0进行一次加强免疫，可以预防有13种肺炎球菌血清型1、3、4、5、6A、6B、7F、9V、14、18C、19A、19F 和23F 导致的相关侵袭性疾病，如菌血症肺炎、脑膜炎、败血症和菌血症等。肺炎球菌是引起侵袭性疾病、肺炎和上呼吸道感染的主要原因。姚开虎医生强调，13价儿童肺炎球菌结合疫苗属于自费疫苗，有条件的父母还是应该尽早给宝宝接种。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